公主与那日来赴宴的状元郎看对眼了，不日便要招进宫的驸马了。啊，那这就是上主了。看来那位状元郎是走不了仕途了吧？这才真是天造地设的才子佳人，除非那状元郎读书读傻了，不然定会爱慕于公主的。大人，大人约见本宫，所谓何事啊？殿下，微臣上主并非本宫之意，你不必过于担忧。我知你心中有家国大事，不愿意困在这宫墙之下。不过大人，本宫还有一事相求，想请大人帮忙。这道剑法对于女子的学习难度非同小可，殿下如果跟不上，没有必要强求。女子又如何？无论习文还是习武，我都要做到最好。多谢先生啊。殿下让我说服陛下，说你不应屈于贵女规格的教习，如此辛苦，所为何？读书明理，未知天下事，不拘泥于儿女情长。习武强身，是为了保护自己和想保护的人。先生不也是如此吗？当年说要拒婚的是谢太傅，说让长公主禁足于未央宫的也是谢太傅，如今表露真情的还是谢太傅。太傅痴心可当真多变。若未经历生死，该如何看清真心？未央宫大火后，我日日都在后悔，后悔为何当时我不在京中，后悔我当时为何不在未央宫，后悔为何当时葬身火海的不是我。是我的话，我还能少受几年折磨，免得我早生华发，修建佳人。
如今站在太傅面前的我，心中没有半点儿女情长，只有复仇的火焰在燃烧。我对太傅没有一丝一毫的情谊可言。不过是想借你之手，行事方便罢了。做什么？殿下放心吧，你受的痛苦，我会让他们百倍、千倍的都还回来。听说这次赈灾的钱是长公主的亡魂为民伸冤，施法送来的，是苏巨贪的家私。嘘，慎言。若真如此，那便是长公主见不得有人贪墨，长公主的亡魂还在记挂着朝政呢。嘉陵4年10月庚申数午时，陈谢斐携涿州太守及诸百姓，致祭于长公主盛世曰：为天下纷纭，乃拨乱反正，匡扶新帝，恩施新皇，夜以继日，坐以待旦，忧国奉公，垂发至今，爱民如子，视民如商，四海倾注，朝野肃然，上降。长公主啊，长公主，孙某给您做法，给您烧钱，您大人有大量，从此安息呀！别再来找我了，别来找我了，别找我了！诸位百姓，这朝皇书院的40万两白银，是长公主在天之灵，担心灾民流离失所，借鬼神之力调来。长公主的爱民之心，天地可见呐！长公主，您就是我们的衣食父母啊！没有长公主，就没有地种粮，没有粮，百姓受苦啊！长公主推行女学，谁说女子不如男？正是因为女学盛行，我们才没有放纵步入红尘之风啊！求神明保佑，神明保佑啊！这怎么回事？天哪！天降异象，是不是长公主的冤魂在哭诉啊？来人呐！大家快看，长公主发怒了！怎么会烧到我们呢？长公主这是惩罚恶人，她对我们百姓最呵护了。神明保佑啊！有鬼呀！有鬼呀！长公主显灵了，显灵了！长公主显灵了！长公主息怒啊！臣定以长公主之名，将40万两白银全部用于灾民身上。杀不死我的火焰，终将化作我的利器。前世的仇，咱们血债血偿。盛世一族的清白也要得见天日。
我圣云林这只厉鬼，定不让你们安眠。这是苏伟伪装成机器的引雷针，一会儿我会派人将它销毁。我会自己处理。其实这些事情可以交给我来做，我不希望殿下因为这些脏了自己的手。报仇是我自己要走的路，人必须我亲手杀，谁都不行。我不怕。我这双手也曾庇护着陈国，如今却只能在烂泥里爬行。我要把那些该死的人一个一个全都抓回地狱。我会和你一路同行。殿下想让那些魑魅魍魉下地狱，我便会为殿下杀出一条通往地狱的路。如果殿下想要亲自动手，我便为殿下磨砺刀锋，此刀一出，必得见血。殿下，没想到今生还有机会再见到你。当年消息传来，我们都以为，若不是谢太傅拦着，我们都想跟随长公主而去，免得您一个人在黄泉路上孤独。长公主通敌叛国，罪该万死。你们又何苦惦念至此？我们都知道长公主绝不会通敌叛国。长公主当政期间鼓励农耕发展经济，兴办女学为人称道，乃是我陈朝的大功臣。当年若非长公主，我们早死了多少年了。守住长公主的书院，便是我们的前程。阿华，我如今所谋之事，并不容易。我等愿追随长公主，刀山火海，绝不后悔。血海深仇报不完，未央宫里冤魂案。关阳案只是开始，苏维被天雷劈死，众人为长公主鸣不平。这些消息很快就会传进宫。户部和礼部明日便会上书，请陛下到朝皇书院为长公主安灵，以慰民心。天子亲临，腥风血雨才刚刚开始，一切都在计划之中。阿姐，阿姐，是你回来了吗？此次陛下出宫私访朝皇书院，
除了羽林卫和几个贴身随从，只带了霍婉一人。朝中事务全权交给霍相，可见霍家在朝中的得意。朝中哪有长盛不衰的家族啊？此消彼长，不过都是帝王的制衡之术罢了。先生的关门弟子已经青出于蓝，对世事洞若观火了。只是这皇后啊，不知真是霍家的掌上明珠，还是霍家的一枚棋子。她对皇上倒是亦步亦趋，贤良淑德，可是这其中又有几分真情在？陛下，这就是长公主生前居住的小院，幸得细心维护，这里的一砖一瓦和当年一样。谢太傅倒是有心，可如今也是物是人非，徒增伤感罢了。若非我当年把他囚禁在未央宫，又怎会？皇后啊，陛下，你说当年那场大火，是不是也带走了些许秘密？臣妾不敢妄议。没人了，皇后不闭眼了。孤乏了，不想人打扰，皇后就继续跪在院内，替孤为阿姐安灵吧。陛下，臣妾不知做错了什么。自长公主薨逝后，您就这般折辱臣妾。折辱？若非你姓霍，连给他安灵的资格都没有，怎配与他相比较？臣在苏维贪污一案中，借用了长公主的名义，实是对皇室的不敬，特此前来请罪。难得啊，你对长公主还存着恭敬之心。爱卿之计，既揭露了贪官的罪行，又帮阿姐洗了名声，当真是好筹谋啊！臣不敢受陛下如此夸赞，都是陛下部署得当，运筹帷幄。此次陛下顺利出宫，行事自然方便了不少。我看身边的暗线都少了许多。此番出宫，也是时候好好看看阿姐为孤留下的成果了。陛下的深谋远虑，不是臣所能及的。若真是深谋远虑，怎会没留得住阿姐？阿姐，你藏好了吗？藏好了，我可来寻你了。阿姐，阿姐，不好了！九王叛军！当年九王叛乱篡位，要不是阿姐带我离开，我早已死在花园之中。来神，跟姐姐走。躲在柴房时，正是因为阿姐始终鼓励着我，我才能撑到第9日。乖，再坚持一下。你听，你听，已经没有打杀的声音了，说不定外面叛乱已经平息了。过几天咱们就可以出去了。可是阿姐，我们应该去哪里呢？去哪里？
去。为了隐匿行藏，阿姐带我躲入宫中罪臣子女发作苦役的夜幽亭中。别想睡觉！姑姑，你生来就是夜幽亭之子，你还身娇肉贵上了？看我不把你打死！烂货，贱货！阿姐，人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呀？打死你！人活着肯定是有意义的。安姐会告诉你。阿云，我们不能在夜游亭这么浑浑噩噩的过下去了。从今天开始，阿姐每日都会教你读书。你看，字是铜鉴，读书明理。纵身困苦之境，阿姐亦嘱我不可消磨心智，令我研习帝王之术。明明是阿姐教我如何为帝，我当了皇帝却害死了他。当年之时，我若不是心存思念，是不是他就不会死了？姐姐，我们去看戏。你之前布下的那颗棋，可是要动了。哎，请，哎呦哟，长气儿了，稀客呀，稀客呀！哎，贾大人，你可3年没回涿州了呀？是，这回啊，怎么想着大驾光临了呀？哎，低调。听闻明日有几位齐国的大儒，那实属难得一见呐。虽说晨起不暮，但文学无辜啊。要是错过这次机会，说不定此生之憾呐。你看， 17皇子今日这身打扮，倒是别出心裁啊。那是当然了，此番特意邀请齐国大儒来京，我可不能失了礼数吧？是啊，猎物上钩，17皇子当居首功。那我问你，我和谢冰块比起来，谁更厉害？皇子若是问1品的话，那自然是你。我说的不是这个，这么显而易见的事情，谁要问你啊？说回正事儿，鬼火先生贾成，平日里鲜为人知，鲜少进京。不过他还有一些特别的爱好，喜欢收留一些落魄客当门客，口碑很是不错呢。当年贾成收押牢房之后不久，就下落不明。如今倒是多出了一位鬼火先生。还有那个姐姐特意邀请的鬼火门客程前之，又遇故人，可还欢喜？当年陆承风携边关军攻打齐国，我盛家军以精兵协助，后相声称是盛家军投敌，才导致边关军战败全灭。陆承风更是当堂以死谢罪。可你信这样的人，他甘心自尽？请，来走。程兄，这菜口味如何呀？不错，真不错。程兄，马上。程兄，请。贾兄请。
程兄，今日你我把酒言欢，老弟我同你说个宫中秘闻呢。皇后终于怀上了。哎呀，这等普天同庆的大事早就昭告天下啦。老弟我和程兄说的是当今陛下，听闻陛下在长公主死之后就整日里浑浑噩噩，连后宫都不去了。你说这陛下和长公主之间这陛下和长公主之间，他可并非血肉之亲呐。家兄真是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啊！哪里？来看，这醉生梦死的功效果然一流，这么快就让人不知所云。久闻贾大人之名，小女敬您一杯。这字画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字画，可惜，就可惜了吧。贾兄可是仿书大师，这有何难？再为美人再书一幅便是。小女早听闻有奇人访万家字迹易如反掌，无人可辨。如今家作被毁，小女成了罪人，只盼得遇贵人能解小女心中所困。小女定当倾尽所有，绝不反悔。这有何难啊？拿笔来。程兄，怎么样？以假乱真，以假乱真呐！这不是长公主的遗迹吗？是啊，这为什么真是一样哎，写的一模一样啊？就是啊，跟真的一样。走，滚！都给我滚！你怎么穿着这身衣服呀？给我脱下来，这可是杀头的死罪呀！长公主已死，我这个作伪正的也该被灭口了。叫兔色走狗烹，你是要？这世上知道秘密的人没有能闭口不提的，只有死人才能守得住。你住嘴！你不要提了！你要死，你别拦着我呀！我要活，你必须死！你干什么？必须死！我要活！拿笔来。程兄，怎么样？这不是长公主的遗迹吗？果然是他。作为我的贴身文书，早已熟悉我的字迹，又善仿写。都给我滚！我要活！你死不过来！
本宫看你来了。长公主，长公主，这自古美人如明镜，不许人间见白头。将军是要见白头，可本宫在这阴曹地府寂寞得很呢。贾成，你是不是忘了当年谁提携你进宫的？你敢背叛本宫？还不快替本宫杀了他！给我主子的命来！圣云莲也是阴曹地府来的厉鬼吗？贾大人杀人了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贾大人杀人了！来人呐！走。杀人了！先生怎么会杀自己的门客呀？别看了，报官！别看了，快报官！快报官！哎呦，我这生意怎么做呀？我的老天爷！犯人何在？就这么一会儿，人不见了。搜，定不会跑远。想要狗咬狗，就得把狗逼急了。狗急跳墙，主人就来了。败寇成王留命难，引蛇出洞破敌营。今日鬼火先生宴饮杀门客，当真是一出好戏。冲你来的！姐姐，合作到此为止，你先走。我可没说结束。刺杀失败，请获相责罚。齐国17皇子身边有位女子，身法了得，长相极其像长公主。长公主，这儿，上云梁。给老夫记着，我亲手杀了你！今夜帝后大婚，霍相之子霍渊调戏本宫在前，意图谋害本宫在后。本宫为求自保，已将他就地正法。若是谁有异议，便是对新帝的不忠。不敬。老臣教此无妨。
当真？千真万确，都是因为那女的，所以我们才……丞相，他方才说长公主，这长公主还真是阴魂不散呢。莫非是有什么阴谋？这段时间接连发生命案，这冯源和雪若柳葬身于灵火之中，这苏伟死于离机引火，都是火。唐王败寇，长公主这一世棋局，老夫不才就略胜半子，但老夫敬佩有你这样的对手，让老夫非常过瘾。这壶酒就留在路上，慢慢喝吧。看来有人想做文章，想为这长公主翻案呢。好啊，那老夫便将你们一网打尽。盛云林，你以为你有几条命？忍忍。这样效果甚好，怎么先前不舍得给学生用？当初药还没做好，你就已经不在了。我曾搅弄朝堂，被阴毒算计，命悬一线；也曾挽过弓，征战沙场，九死一生。只愿马革故事，但从来没有像这般爬过。今日亦是如此。这些烈火焚身，恍如一梦。我醒来时，在一个杂技班子里，班主动辄打骂。后来去朝皇书院，为了寻找庇护之地，却早已物是人非。一路颠沛流离，受点伤也是正常的。当初你不肯来寻我，可是不信我。这是我必须要走的路，哪怕遍地荆棘，哪怕有牛鬼蛇神拦路，我都要踏过去。既然老天爷给我一次重生的机会，我就要亲自去查清所有的事。
他怎么样？他无事。你回去休息吧。他伤得重不重？若不是你武艺不精，他怎会……喂，坐吧，正好我有话要问你。你为何舍命救我？你我不是合作伙伴吗？再说了，我救的是齐国17皇子，这买卖怎么着都不亏吧？刚才来人回禀，说刺客是霍相暗卫，感情是冲着这位17皇子来的，很受本国刺客欢迎吗？姐姐，你们要都这么聊的话，那我也没什么好隐瞒的了。如今齐国正在内斗，梁王与太子正在朝廷对垒。那你自然是向着太子，不然梁王的鹰犬，也就是你们的霍相，干嘛对我穷追不舍呀？通敌叛国的人是他。对，如今的陈朝真的敌得过齐国吗？齐国太子向来主和，只有梁王弄权好战。17皇子，既然你支持太子，想必也不想看到两国交战吧？那是自然，毕竟长公主姐姐不是回来了吗？17皇子既然已经知道了是长公主，就应该尊称殿下。走开，姐姐，你看看他，我不爱权谋，不喜朝堂，我甚至可以入赘陈国当驸马，从此再也不上朝。我就不明白，有些人啊，他甚至还能拒婚呢，你瞧瞧，好奇吧？看来17皇子没有伤得多重，还能说这么多话。我是不介意在你3天1换的药上下点毒。放开！我看在你给我姐姐疗伤的份上，我告诉你，陈国当时败北的原因究竟是什么？姿势体大，你可不要信口开河。我李景彻是个有脑子的闲散王爷。当然，我收到了兵报，便入了边关。梁王、霍相暗中勾结在一起，命令陆承风破坏了指南车，使得官兵误入了峡谷当中，最终被齐国士兵包围，这才兵败。只是可惜了盛家军满门忠烈，精兵良将，到头来却成了兵败的替罪羊。我入境之时，盛家军已经被当成叛军清剿。当时边关来报，说盛家军的残部在齐国，我还未赶到，就听闻未央宫大火，长公主葬身火海，想来也是霍相的计谋。梁王以当日的军功，从此便可在朝堂上与太子对垒。盛家军没了，多大的功劳啊！虽然我们现在分属陈齐两国，但是我们开诚布公，
而且目标一致。我李景彻有恩必报。如今陈朝长公主以命相救，我便愿意为殿下效全权之力，待来日两国山河清明，两国共好。王爷言重了。哪儿严重啊？在铲除奸佞之后啊，我还要向你以王妃之礼去提亲呢。你又干什么？17皇子，这是要以怨报德，让长公主下嫁于你。那怎么着？下嫁给你啊？哼！小气鬼！竟然还有殿下想不明白的棋局。这棋盘之上瞬息万变，稍不留神就会满盘皆输。更何况是以谢太傅做棋子。殿下不必考虑我，就算棋局万变，我也会陪殿下血战到底。殿下来了。鱼儿上钩了。谢斐哥哥，皇后娘娘，快快请起。兄长，到底是与婉儿生分了呢？君臣之别，不能僭越。自从兄长离京，竟从不与婉儿联系呢。如今能够见到兄长，也算是了了往日的心愿。还请娘娘恕罪。不知兄长可还记得你我儿时的约定啊？要互相扶持。臣从未忘记。我记得儿时，父亲不许我吃甜食，可是每次兄长来府上，都会偷偷给我带糖葫芦，还有一些民间的新奇玩意儿。只是不知兄长如今可还愿再帮帮婉儿啊？儿时的情谊，臣不敢忘却，也自然愿意为娘娘分忧。只愿娘娘能一展笑颜。兄长也知道婉儿的近况，出身名门却无家族照拂，虽居后位，可也是不得胜心，更无皇儿傍身，在这后宫之中，孤身一人如履薄冰。若再不招揽些江湖门客为我所用，怕早是尸骨无存了。娘娘所指，鬼火先生。哎，你是谁？是不是霍先生你来的？啊！救命啊！杀友啊！救命啊！可是前些日子杀了自己门客的那位，正是。此
此事在坊间流传甚广，案卷恐怕早已移交监察司了。这……不过既然娘娘开口了，臣愿意为娘娘奔走一番。尤兄长的这番话，婉儿心安。婉儿也无甚报答之法，这枚令牌还请兄长收。皇后娘娘，娘娘吩咐的事情，臣于公于私，定当竭尽全力。只是家有家规，若收了这令牌，便有结党之嫌。臣愧对先祖，夜不能寐，还请皇后娘娘收回成命。这么多年了，兄长还是没变。罢了，既如此，不叨扰了。婉儿静候佳音。怀庸哥哥，婉儿好像后悔了。长路漫漫，凡人皆有悔。保重。怀庸哥哥，好酸的味道啊！不过，你这么叫我喜欢。谢大人和我靠得这么近，当心你的霍婉妹妹吃醋。你打算怎么对付霍婉呢？请殿下赐教。那自然是以彼之道还彼之身。不是很擅长模仿我的字迹吗？殿下，可否再叫我一声怀庸？那我也要吃糖葫芦。有人能管管我吗？丞相，谢妃谢大人到。晚辈辞官后，还未来拜访过霍相，真是失礼了。你从小出入我府中，习惯了。听闻大人近年来一直在寻找蜡雪江边垂钓图，
晚辈偶然间寻得一份，虽不如真迹那般出神入化，但临摹的也算是入木三分。大人可以先挂着赏看。这东西是好东西，这表纸应该是出自宫里吧？大人，果真是行家。只是，大人是否觉得这个礼物过于轻薄啊？太傅送的礼自然是重得很呐。晚辈只是聊表心意，大人开心就好。近日正是京城的多事之秋，大人劳神，晚辈就不多扰了，先退下了。查得怎么样了？前几日涿州鬼火先生杀门客一案闹得轰轰烈烈。这位鬼火先生原名叫贾成，正是当年您下令除掉的长公主的贴身文书。至于皇后娘娘，昨夜去找过谢太傅。丞相息怒。吃了不该吃的东西，动了不该动的心思，找死！换些新语吧。遵命。下去，老于。